每日更新最新短剧，感谢订阅。女孩面容朴素淡雅，却透着一股清新脱俗。她放下一块硬币，只为喝上一瓶可乐。可她刚想去拿，却被一个男人一把夺走，并当着她的面随即一饮而尽。他们明明素不相识，可她却无法反驳。还得任由他傲慢无礼，将空瓶丢弃给我。只因昨日在便利店，秀珍也买了一瓶可乐，可她刚走不远，却发现将可乐忘记了。当返回来找时，桌上已然空空如也。可这时，一男人从便利店出来，手上却拿着自己的可乐，他愤怒的一把夺过，接着一饮而尽。再留下一个嗤之以鼻的眼神，随即潇洒地转身离去。可当他走上公交时，却发现钱包也落在了柜台，无奈之下只好再次返回。可他却意想不到，店员不只拿出了钱包，还有那一瓶可乐。他顿时自惭形秽，没想到自己竟上演了一出多么令人尴尬的戏码。他瞬间想要找到那个男人，可此时却已然无影无踪。本以为两人的缘分仅此而已，却没想到在父亲的工地再次瞥见了男人的身影。而哲明正是父亲手下的工人，可秀珍却是房产大亨的宝贝女儿，身份地位的悬殊注定他们不会是同一世界的人。可命运偏偏在两人之间悄无声息地转动了起来。这天，秀珍的店面仅缺一个工人，于是只好求助于父亲。可让他出乎意料的是，父亲安排的工人好巧不巧的正是哲明。女孩瞬间无地自容，灰溜溜地躲到了一边去。她怯于出现在男孩的面前，于是只好偷偷地瞥视男孩。而哲明健壮且有力的身躯，却仿佛使他产生了一股莫名的情愫。于是他打算买瓶可乐冷静。接着便出现了开头的那一幕，他不仅大口喝完了可乐，还报复似的打了一个充满可乐味的嗝。因为这一幕太过相似，他只好乖乖地在原地愣住。可每回想起这一幕时，却都让他不由得发笑。就当他还沉浸在这妙不可言的缘分时，一辆飞车贼却突然掠过，并一把夺走了他的背包。还好这一幕被车里的哲明看到，他瞅准时机打开车门。就这样，他不仅救下了女孩的包，还体贴入微地将她修好。于是为了安全，哲明第一次邀请了女孩上车，并打算亲自送她回家。或许是坐惯了父亲的豪车，在这别具一格的破烂车里，男孩成熟又幽默的样子，却让他感受到一股莫名的轻松与惬意。于是第二天，女孩上班前罕见地涂上了口红，并精心地打扮了一番，只为给哲明留下一个不错的印象。可他没想到，刚到店里却得知哲明被父亲叫走了。于是为了再次见到哲明，他来到了工地，可真见到时，却不好意思地躲开了。于是为了给自己壮胆，他约上了几个好姐妹，婀娜多姿的假意路过。很显然，她们的目光都被如花似玉的女孩吸引了，只有哲明不为所动，而这正是秀珍心目中的样子。于是他回过头走了过去，哲明只是给了兄弟们一个眼神，竟顿时纷纷心领神会，为两人腾出了位置。看似表面毫无异常，实则两人的爱意已悄然而生，桌下的双手也情不自禁地握在了一起。 이거 마시면 우리 사귀는 거다. 就这样，两人迅速地坠入了爱河。恋情来得太快，就像龙卷风，但他们却意外的合拍。也如同所有热恋中的男女一样，他会哄她开心，也会耐心地教她打棒球，他也会亲自给她缝制西装。日子就这样简单且幸福地过着，直到被父亲撞见了两人约会。可父亲却惊讶地发现，女儿的男朋友竟然是自己手下的工人。或许是因地位的悬殊，哲明顿时无地自容地想要离开，却被秀珍一把摁住。他只好无奈地坐在那里。而趁着秀珍去上洗手间的间隙，父亲表达了自己的看法。 이만 가보겠습니다. 내일부터 나오지 마. 可就在这时，秀珍却猝不及防地晕倒在了雨里。哲明毫不犹豫地抱起秀珍，冲向了医院，而父亲也都看在眼里，也对男孩有了一丝丝改观。还好经过检查，秀珍并无大碍，只需好好休息便能好起来。父亲看着女儿的样子，也彻底放下了对哲明的成见。后来，秀珍穿上了洁白的婚纱，他们顺利地步入了婚姻的殿堂。尽管婚后的生活一地鸡毛，可却并不影响他们的浓情蜜意。而为了与秀珍更为般配，哲明开启了孜孜不倦的努力，也终究不负众望，成功地拿下了建筑师资格证。就这样，他们的生活如同阳光普照，日子也愈发的温暖且明媚。他们都憧憬在未来的美好生活里喜不自胜，可往往越到这样的时刻，却越是天有不测风云，许多事情总是令人难以把控。明明自家的房屋就在眼前，可他却不自觉地感到陌生，仿佛脑袋里有一块橡皮擦，一点一点地擦去了他的记忆。他只好试探性地打开房门，然后小心谨慎地走了进去。还好陈设是那么的熟悉，这里也正是自己的家，悬着的心才终于落了下来。可随着时间的推移，
推移，失忆发作的次数却愈发的频繁，一不小心就忘记了回家的路，顿时一股恐惧与不安涌上心头。于是他习惯性的掏出手机，却怎么样也想不起他如何使用。还好有警察叔叔的帮忙，短暂的失忆后，终于想起了回家的路。于是他来到医院，可经过检查，却不幸的患上了阿尔茨海默症。어떻게 되는 거야, 나? 회사 다니시나? 빨리 그만두시게. 좀 지나면 컴퓨터도 못하고 전화도 못 받겠네. 가족이 누군지 친구가 누군지 내가 누군지 점점 모든 기억들이 다 지워지게 되는 거야. 原本美好的日子却被一场疾病打破，她没有将此事告诉自己的丈夫，只想用余下的时间好好陪他。尽管自己的内心已填满了恐惧和无助，但她仍极力控制自己的情绪，不愿丈夫为自己而担忧。可看着丈夫的样子，她的眼眶不由得泛红了起来，那种无助和绝望的窒息感顿时涌上了心头。她再也压抑不住自己的情绪，只好借口离开，然后躲在丈夫看不见的角落，歇斯底里的痛哭起来。第二天，丈夫似乎也发觉了妻子的异常，他总是在不停地找东西的路上，也会偶尔说出匪夷所思的话。 어디 있었어? 可他也只是以为妻子不过是健忘，于是他并没有多想。直到这天早上，妻子给他做了丰盛的便当，而这爱的便当也使哲明开心不已，仿佛一切并没有什么异常。可打开饭盒时，却让哲明彻底愣住了。 상품 한번 봐. 而这2盒白米饭顿时让哲明感到不安，于是他去往妻子检查的医院，最终得知了实情。没想到医生的妻子也是得了此病离开人世。 마누라가 죽기 전에 우리가 처음 만났던 곳에 데려간 적이 있었어. 근데 신기하게도 거의 모든 걸 다 기억해내더라고. 기억이 되돌아오는구나. 이러고 기뻤지. 근데 3시간쯤 됐을까? 날 보더니 누구세요? 担忧恐慌之下，于是他给妻子打去了电话，却无人接听，瞬间让他心生慌乱，焦急地四处寻找，直到找到棒球场，才终于看到了妻子的身影。看着丈夫哀傷的模样，她知道丈夫知晓了一切，于是为了不拖累丈夫，她提出了分手。 내 머릿속에 지우개가 있어. 우리 헤어지자. 무슨 소리야? 나한테 잘해줄 필요 없어. 나 다 까먹을 건데. 내가 다신 다 기억해줄게. 可哲明哪里舍得？对他来说，人生最大的遗憾，莫过于无法与相爱的人相守到白头。即便你的记忆一点点消失，我也要守护在你身边，和你重新数起属于我们的点滴。后来，为了防止秀珍失忆，哲明不仅做了满墙的记忆便签，还会时常与秀珍练习。 난 누구? 김철수. 그대는? 김수지. 希望可以延缓失忆。可天不遂人愿，原本哲明生日这天，秀珍计划办个浓重的生日惊喜，并嘱咐了哲明早日回来。可他上一秒还切着菜，下一秒已忘得无影无踪。他看着日历上标记着的红圈，却怎么也想不起来今日到底是个什么重大的日子。就在他思索之际，却听到了敲门声，没想到竟是抛弃过他的前男友。可他的记忆已然混乱。 于是错把渣男当成了自己的男友，他以为他们还没有分手。就在渣男欲行不轨之际时，幸而哲明及时赶了回来，两人瞬间打作一团。可秀珍却以为来人欺负了她的男友，于是想要拉开哲明，却意外误伤了他。顿时一股怒火涌上心头，他把怨气和心中的不快都一起撒在了渣男身上。可这时岳父却带着家人来到了这里，为了不连累女婿，于是岳父提议带走女儿，毕竟你还年轻，也还有很长的生活。 제 사람입니다. 제가 보살피겠습니다. 제발 좀 고집 좀 피우지 말어. 이제 그만하시죠. 제가 데리고 삽니다. 可眼见哲明的执着，岳父也不好再多说什么。可突然这时， 언니. 왜들 그러세요? 무슨 일이에요? 为了保护妻子的尊严，哲明一把将秀珍拉回了屋内，并立即脱下衣服，试图为秀珍擦去那不堪的痕迹。在送走岳父母后，哲明回到了屋内，他试图用干活来麻痹自己，可那突如其来的悲伤却如同瀑布般汹涌袭来，顿时让他感到了窒息般的疼痛。为了秀珍，他不得不故作坚强，也不得不去工作。可接下来秀珍叫出的名字，却彻底击碎了他好不容易树好的心房。 영미 씨. 응? 사랑해.
나도 这声前男友的名字，使他仿佛意识到秀珍的心里再也没有了自己，这是一种无法宣泄的痛苦。也曾试图改变，试图寻找一丝希望，但这疾病却如同梦魇般纠缠不清，激得他破碎不堪，却也无力改变。而家里的秀珍每一天都会看着满墙的便签，还有两人的照片，可他的内心并未激起任何波澜。直到瞥见哲明的工具袋，脑海忽然跳出来许多画面，从相识到相知，仿佛一幕幕画卷都呈现在了脑海。他终于想起了和哲明的一切，可他知道这短暂的记忆可能随时悄悄溜走，于是他拿走了属于两人的照片，留下了一封信和一张离婚协议书。 미안해요. 미안해요. 정말 미안해요. 어떡해요. 나 때문에 울게 하기 싫었는데 당신 슬퍼하는 모습 보기 싫은데 철수 씨, 사랑하는 철수 씨, 제발 오해하지 마세요. 난 당신만을 사랑해요. 기억이 남아있는 이 짧은 시간 동안 어떻게 내 마음을 전할 수 있을까? 내 일생 최고의 행운이었어요. 당신은 하늘이 내게 주신 가장 소중한 선물이에요. 당신은 그냥 나한테 스며들었어요. 나는 당신처럼 웃고 당신처럼 울고 당신 냄새를 풍겨요. 秀珍离开的日子，他找过很多地方，可始终不见秀珍的身影。从此以后，哲明对未来彻底失去了希望，仿佛他的心也跟着秀珍离去了。他每天做的最多的事，便是一遍一遍地看着秀珍的雕像，回忆与秀珍那些美好的过往与点滴。直到某一天，他竟意外地收到了秀珍的回信，他立即驱车赶往了寄件地址。原来秀珍趁记忆在脑海闪过的片刻，嘱托哲明要好好生活，我一切都好。 也想起了曾经的许多，不过我随时会忘了你，也请你忘记我，再找一个你爱的人，幸福的生活下去。也许你不知道，你是个很好的丈夫。最终，哲明在一个海边的养老院发现了秀珍的身影。 처음 뵙겠습니다. 최철수라고 합니다. 虽然秀珍依然失去了记忆，可她的画本上全是脑海中爱人的痕迹。为了帮助秀珍寻找记忆，他带她来到了他们第一次相遇的地方。再次打开那瓶似曾相识的可乐，秀珍也不自觉地伸出了手。在看着店里似曾相识的面孔，秀珍终于想起来了一切，她不由得红了眼眶。比起你不再记得我，你的离去更让我难过。 사랑해. 别再想我，尽管有太多的不舍，这是你要的自由。